真的无时无刻随时随地都觉得老子是最好的，我怕是。又买了房子，还有门面，没得老的事，根本没事情看表。娶了堂哥，把我当王子，不只是帅，还有骨子头的范儿。送爸爸的车，我从来不得奢，他们赐予我的生命，我都应该给。我要爸爸妈妈还有姐姐全部对着我微笑，我要让他们又不能歇。婆婆的生日非常的正式，有几辆奔驰。婆婆说跟着，婆婆说跟着，婆婆说你们看，这是我的孙子，有你当爹，有你当女儿，我当该是老伴儿，为了成子儿、成种、成长皮儿，还有成年鱼儿。我怕谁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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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摸到鸡胸根儿发誓，我怕谁？我怕谁？对的，输的，总怕谁？第二段戏我的团队，除了我们，他们都是残废。四十万演出我不含税，八十万再等到起我翻倍。你既然不能懒惰，又不。